朋友们，大家好啊！今天是4月2日啊，今天是星期四。昨天我报日期都报错了，昨天其实应该是星期三，但我报的是星期二啊。脑子有点记不清每一天具体的日期，因为没有上班啊，没有去工作，对吧？你就记不清楚，记不清晰啊。那么昨天呢，我发了一个视频呢。很多我的网友呢，网上的朋友都给我一些鼓励、一些支持啊。那我在这里呢，我也感谢大家。其实说句实在的啊，就坦白的说，有不少呃什么就是这种金融公司啊，或者说不少什么旅游公司、移民公司，让我呢做一些这种广告啊。有的呢是向大家呢推荐一些股票啊或者金融产品啊，有的呢就是让我推荐一些什么西班牙的旅游的酒店啊，那我一个都没有去接啊。并不是说我不想去赚钱，是吧？但我觉得就是做人呢，赚钱要就君子爱财，取之有道啊。就我凭我自己能力去赚钱，那有很多东西我自己都不确定，我也不了解，就凭空的收人家钱去做广告，那我觉得这样是不好的啊。所以呢，其实我也是把每一个就支持我频道的网友呢，当做真实的现实当中的朋友，对吧？但是有一些方面呢，就人也不可能做到面面俱到啊。其实昨天那个网友，就是他来问我什么啊，我也没有就是说要去说他的意思，我只是对我这个频道，就是我要讲清楚，就是我真的没有去重仓某个股票，或者我的频道不会去说我重仓某个股票，因为那样有推荐的嫌疑，对吧？就我的意思就是说我只发表我对这个投资理财的一些分享，一些我自己的看法记录啊，并不是说我就指导谁去做什么，这个我永远不会这么做啊。那么当然了，就是为了感谢大家的支持啊，大家的这个我觉得有一个网上的平台，对吧？大家可以交流。那么我也就觉得呢，就永远啊，我这个不管以后未来我这个频道怎么样，我都不会就是去向大家收费啊，做什么会员频道啊这种啊，反正就按照我刚开始的这种想法，就是和大家交流啊。那么这个也不能算是废话啊，这个是我肺腑之言啊，我讲这个话都是还是有点情绪小激动的啊。那么我今天呢，就坐在这个海边录这一期，因为今天其实是个阴天啊，虽然那个看起来还也挺蓝的，对吧？但其实是个阴天。最近呢，其实我觉得晒这个太阳啊，就把我人给晒坏了啊，这个我又要说了。我最近一直在吃那种抗过敏药，就是这个太阳晒呢，现在就是我只要人，比如说它晒到我，比如说我穿那个厚的衣服，它晒到我就是人发热了，就不是说直射到我的身上，就它晒到我人发热了，我就会觉得浑身非常的痒。然后呢，比如说我在运动，运动了我也人非常发热了，我也会觉得浑身非常的痒。这似乎呢已经变成了一种神经性的什么皮肤性的疾病。然后我在这边的医生，就医院我去那个找医生，医生这边的皮肤病医生是很难约的，就这个是一个在这边非常非常多的常见的一种疾病啊。所以其实晒太阳这件事情，嗯，短期的其实好，什么事情长期的都不是最好。所以他们这边本地人啊，其实他们本地人是最早的时候早晨就出来走走，然后要不就傍晚出来走走。他们一般有太阳的，他们是不太愿意跑出来的啊，就不太愿意晒，好吧？那么今天
这个视频的主题呢，我们还是要聊一聊这个投资理财方面啊，美国股市方面，因为我今天看到一篇非常有意思的文章啊，我觉得要和大家一起分享一下啊。那么这个文章的重点呢，他说散户呢现在不再逢低买进啊，伊朗战争呢改写了这个散户投资的一些情况。那么过去呢，就是大家都知道啊，像过去有一个话就是啊，这个股市越跌我们越要买，越跌越要买，我们要扛住啊。那么起码在过去是这样子的啊，但是呢，随着这个伊朗战争的爆发呢，就在今年2026年呢，这个散户投资的这个行为呢，它就开始改变了啊。尤其是在2025年呢啊，那么机构的投资者那个时候呢是很谨慎的，但散户呢很疯狂啊。就2025年的时候，越跌啊，散户就越买，因为大家都觉得这个美股永远会上涨，反正就我现在买就是一个低点，对吧？那么伊朗战争这一次呢就不一样了啊。当然，这个是根据什么呢？根据摩根大通啊，就是 JP Morgan 对吧？在2025年的年终报告指出的啊，他说散户呢在2025年的年度交易中呢，有75%的持仓是逢低买进的啊。当然，这个数据怎么来的，或者说怎么样统计的，我不知道啊。就他是统计了他们在他那边开户的人，他们那边账户的，还是反正有个什么样的一个数据，对吧？你怎么统计成这个75%的人持仓是逢低买进的，是吧？啊，他说现在呢这种情况呢就剧烈的产生了变化啊。讲到2026年，就上个星期呢，然后市场走势呢，然后散户心态就开始转变了。标普500指数啊，一周呢，它3天的这个跌幅跌了3%啊，就一周跌了3%，就是上一周，就是3月23日啊这一周。然后呢，它跌了以后呢，它开始有反弹，反弹了呢，它回升了2.2%啊。那如果说在过去呢，它是有这样的一个反弹呢，那散户呢都会大量的去买入啊，就比如说大家一看啊，信号来了，对吧？股市要反转了啊，大家就买进去了。但这一次呢，就情况不是啊，这一次呢，就根据这个摩根大通的数据呢，反弹散户没有买进，反而呢是九个月，就这连续9个月以来呢，第一次开始散户变成了一个就是不停的卖出的股票的人啊。那么散户的行为呢，从越跌越买，逢低买进，变成了什么呢？变成了啊观望，或者说离场，或者说反弹就卖掉，对吧？啊，那么这个呢，市场行为呢，令很多分析人呢觉得不太能理解啊。那么散户的这种情绪呢，其实呢已经是有一段时间的啊。那么在上一周，其实散户呢，它的购买力呢，它是4个月以来的最低的这种时刻啊。那么这个也是什么？就是说，也是说明就是市场的恐慌的情绪达到了一个标准，对吧？啊，那么另外呢，就是在3月25日呢，市场呢在上涨的时候呢，散户呢仍然啊成为这个股票的竞买方啊。那么除了卖股票呢，就把这个股票给抛出呢，散户呢现在也是买入了啊什么美债啊这种比较安全系数高的一种东西，对吧？那么这个到底是会怎么发生呢？那么根据统计呢，就是从这个美军啊，还有以色列，就是和这个伊朗战争开始的时候呢，就开始了啊。那么反而呢，有一堆人啊，有一堆散户呢，他们还做空了啊
这个美国指数，就美股指数的 ETF 啊。那么这些做空的人呢，反而他赚到了钱啊。那么这种呢，成功性呢，可能呢就强化了这些散户呢在股市上涨时卖出的心态，对吧？因为就是有很多人他一直看到这个股票跌，涨不起来啊，我们经常能遇到的，尤其在现在这种恐慌性的这种情况当中，股票跌涨不起来，股票跌涨不起来呢，那么这些散户呢，有的人他就逆向操作啊，有的人比如说他买了股票，但是他涨不起来以后呢，他就开始卖期权，就是他做空期权，就对冲嘛，对吧？就是他股票他是买上涨的，但是他这个股票一直在跌，那么他想弥补一点自己的损失，那么他就看空一些期权。那么这些期权呢，有时候收益呢就挺多的，因为期权的这个杠杆效应嘛，是吧？它就挺多的。那他发现，哎，我不如做期权算了，我不如做空吧，我不要去做这个股票上涨了，对吧？它涨得太慢了啊，他反而呢，他当这个期权赚了钱以后呢，他反而就把那个股票就卖掉了，他就开始一直找机会做空期权啊。那么我呢也想聊聊我的一些看法和观点啊。首先呢，就是这种新闻的出现啊，比如说摩根大通什么什么发现了啊，什么现在散户开始都在卖啊，它的目的是什么，对吧？就像我前面，我觉得首先怎么样去分析得来的这种数据，对我来讲，我是比较质疑的啊，因为我也在一些大型的公司工作过，对吧？所以就是对于这种数据的产生啊，我有一定的经验啊，我不敢说每一个公司都这样，但是我认为它有一定的经验，对吧？所以呢，我对这种数据啊，我不是那么的信任啊。说句实在的，就我认为它不是100%正确的啊，因为如果这些数据真的能够正确100%，那历史上不会出现什么就是那种什么大空头，就电影那种大空头，发现什么次贷危机啊，各种各样的这种经济危机，对吧？啊，所以说这个数据这些东西啊，只是一个包装成一个新闻。那么反正有一点就是可以说的是，这个新闻告诉大家，就是现在是一个大家都在卖股票啊，现在股票不好，股市不好啊。那么反过来，我的观点是什么？我的观点就是，尽管像巴菲特他现在出来说，他说这个股票还要再下跌50%才是他买入的时候，他现在手里有多少现金啊？又或者说，我自己也判断啊，这个美国有可能会有地面部队去进入伊朗，或者说伊朗这个事情没有这么快的结束啊。就像昨天美股本来一开始是上涨的，因为川普他又说了什么伊朗很快就要结束了这种之类的话，但行动上呢并不是这样，对吧？行动上就是他们好像去攻击了一个什么淡水厂还是什么东西的，然后呢，那个伊朗那边人就说完全没有这回事啊，什么什么，然后股市就开始下跌。所以呢，这个事情呢，现实是存在的，但是呢，我觉得就是说，投资这件事情就是会发生意外，就是有太多意想不到的事情。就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理解啊？我说的这个东西完全是我心中的，就是怎么想我就怎么说啊，就它不是一个符合逻辑的。就投资这件事情，有很多地方它是不符合逻辑的。就像突然比如说，美国去打伊朗了，或者跑到那个委内瑞拉去把马杜罗给抓回来了，这种事情就是说，你可能电影里面你看到，你觉得很刺激，对吧？就现实生活当中，你觉得很奇怪，就就是说不符合常理，突然之间一夜爆发的事情。那么投资这个事情就是这样子的啊，我觉得高风险高回报啊。那么你
你要有一个预期，就像我自己，我上个视频我就说了，虽然巴菲特这样讲，但是我依然认为现在是一个好时机。那如果这样的新闻出来，这样的呃文章出来说现在是一个更不好的一个时机，大家都在卖什么股市继续看空，那我就会在这个时刻保持信心，然后低价买入啊，因为股市就是这样，就是说到了后面买的人越来越少了，那就是就不是散户买，那就机构进来买进。他这里面说，他说散户拼命在卖出，可他也没有说卖出给谁啊？那散户卖给谁呢？他说散户在卖掉，那谁买进来的呢？散户卖给散户嘛，那也是散户在接盘，对不对？那就说明他散户卖出，机构在买进嘛，不然散户卖掉的股票谁来接呢？所以这种文章它里面就是有这个逻辑，它没有讲给大家听。所以我的理解就是，机构会在这样的一个时刻进行买入。那么我们如果想获得更高的利益呢，那当然也要冒一定风险，对吧？因为如果这个战争真的是扩大了，或者持续很久了，那可能股市会低迷一段时间的，这个没有办法的，这个要耐心等待的，对吧？但是万一呢，不是这样的发展的呢？那我觉得现在其实有很多股票已经是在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位置了，那是适合买入的。那买入了以后，你持有，那等到再涨上去，机构又发文章说现在市场信心恢复了，股市要迎来什么什么新的突破了，那你就赚很多钱，对吧？好吧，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今天想和大家分享的我也想听听你们的一些观点。